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 Fat Jazz。今天我又好有好料来介绍了。很多人都讲说经济饭不再是经济了，对吗？可是有这一家的经济饭呢，还算是经济饭。它在哪里呢 ？Let's go， 我带你们一起去，跟我吃早餐。
OK， 要讲大声一点。好，我今天吃的经济饭呢，就到这里为止啦。这一家可以来试试看，它价钱合格，没有那么贵。平时我吃的是5块6块，因为我拿两样菜，今天加一个咕噜肉，所以说9块钱。这个还可以啦，算经济饭的经济。OK， 好吧，如果喜欢我这个视频的话呢，记得帮我一个 like， 一个 share， 一个 subscribe 哦。下一集有什么好介绍，还是有便宜的地方，还是有好吃的地方，下一集我会再带大家一起来跟我吃。好，就到这里跟大家说声拜拜啦，拜。